西他说美国不能袖手旁观，可是大家都怎么觉得他们对自己国内的问题都是在袖手旁观呢？近年来，美方说一套做一套，企图越红线搞突破，不择手段打台湾牌，偷梁换柱，明目张胆地提升美台关系，变本加厉地推进对台军售，为台独分裂活动撑腰打气，由此产生的一切后果都由美方和台独分裂势力负责。我们说到做到。至于你关心的具体的反制措施，我可以告诉你的是，该有的都会有，有关措施将是坚决、有力和有效的。美方和台独势力他们会持续感受到的。